我们再来看第二节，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依靠力量。先来看第一个问题，工人、农民和知识分子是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的根本力量。首先来看工人阶级，工人阶级是国家的领导阶级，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必须坚持全心全意依靠工人阶级的方针，这是由党和国家的性质、工人阶级的特点及其历史地位决定的。首先，我国是一个社会主义国家，工人阶级是国家的领导阶级，是党最坚实最可靠的阶级基础。党在领导革命、建设和改革的全部实践和整个进程中都必须紧紧依靠工人阶级，巩固自己的阶级基础，这是社会主义事业胜利的根本保证。其次，中国工人阶级是近代以来我国社会发展，特别是社会化大生产发展的产物，是中国先进生产力和先进生产关系的代表，它始终站在时代前列，推动着先进生产力和先进生产关系的发展，并顺应社会前进的潮流，不断发展自身的先进性。最后，工人阶级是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坚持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主力军，在当代中国实行改革开放、进行现代化建设、解放和发展生产力、坚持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必须全心全意依靠工人阶级，巩固工人阶级的领导阶级地位，充分发挥工人阶级的主力军作用。工人阶级由于其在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中的领导地位和高度集中统一等特点，成为国家和社会稳定的强大社会力量。同时我们也要看到，改革开放以后，我国工人阶级队伍发生了明显变化，呈现出许多新的特点。一是队伍迅速壮大，这与生产力的迅速发展是一致的。二是内部结构发生重大变化，这主要体现在以下两点。第一，知识分子成为工人阶级的一部分，而且人数不断在增多。第二，进城务工的农民成为了我国产业工人的重要组成部分，极大地推动了我国工业化、城镇化、现代化进程。我们一般将这部分工人称为农民工。在这里想问一下大家，农民工属于农民阶级呢，还是属于工人阶级？从身份上讲，属于农民阶级，从职业上讲，属于工人阶级。这种特殊的称谓实际上是中国城乡二元体制的特有产物。三是岗位流动加快，计划经济条件下的铁饭碗早已被打破。早在上世纪80年代，民间就流传着这样的顺口溜：上班穷，下班富，开除就成万元户，一辆摩托两个筐，收入超过胡耀邦，骑着铃木背着秤，跟着小平干革命。到了90年代，又风行公职人员下海经商，停薪留职成为当时的热词。这些时代现象都反映出职工对单位的依赖性大为减弱，自主性大为增强。工人阶级队伍发生的这些变化，并不会改变中国工人阶级作为国家主人的地位。2015年4月28日，习近平总书记在2015年庆祝五一国际劳动节暨表彰全国劳动模范和先进工作者大会上的讲话中指出，我国工人阶级是我们党最坚实最可靠的阶级基础，我国工人阶级从来都具有走在前列、勇挑重担的光荣传统，我国工人运动从来都同党的中心任务紧密联系在一起，在当代中国，工人阶级和广大劳动人民群众始终是推动我国经济社会发展、维护社会安定团结的根本力量。那种无视我国工人阶级成长进步的观点，那种无视我国工人阶级主力军作用的观点，那种以为科技进步条件下工人阶级越来越无足轻重的观点，都是错误的、有害的。不论时代怎样变迁，不论社会怎样变化，我们党全心全意依靠工人阶级的根本方针都不能忘记、不能淡化，我国工人阶级地位和作用都不容动摇、不容忽视。我们应该好好学习一下这段讲话。要发挥好工人阶级的领导作用，必须保障包括农民工在内的全体职工的合法权益，要突出维护劳动就业、收入分配、社会保障、劳动安全卫生等经济权益，重点解决农民工、
限号职工和特困职工遇到的生产生活问题。十八届三中全会以后，国有企业正在推动混合所有制改革，在这些国有改制企业出台涉及职工切身利益的重大措施时，必须经职工代表大会审议通过。我们再来看农民阶级，农民阶级是基本依靠力量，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必须坚定不移地依靠广大农民，这是由农业、农村、农民问题的重要地位和作用决定的。改革开放以来，我国农村发生了历史性的变化，在党的领导下，广大农民表现出了可贵的创业革新精神，实行了以家庭联产承包为主要内容的责任制，农村改革和建设取得巨大成就，带动了整个国家的改革和建设事业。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符合广大农民的根本利益，他们衷心拥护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路线、方针、政策，成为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的一支重要依靠力量。党中央对包括农民、农业和农村在内的三农问题始终高度重视。众所周知啊，中共中央在1982年至1986年连续5年发布以三农为主题的中央一号文件，对农村改革和农业发展作出具体部署。2004年至2015年又连续12年发布以三农为主题的中央一号文件，强调三农问题在中国的社会主义现代化时期重中之重的地位。依靠广大农民，调动农民的积极性和创造性，关系到改革开放和社会主义现代化事业的大局。这不但是一个重大的经济问题，而且是一个重大的政治问题。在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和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过程中，要不断提高对农业、农村、农民问题极端重要性的认识，切实保障农民的合法权益和民主权利，切实减轻农民负担，提高农民的生活水平。同时又要教育引导广大农民提高自己的科学文化素质和事业道德水平，增强国家主人翁观念，要通过培养造就新型农民，推动农村实现现代化，建设社会主义新农村。最后来看知识分子。知识分子是中国工人阶级的一部分，在中国民主革命中，先进的知识分子是首先觉悟的部分，没有知识分子参加，革命的胜利是不可能的。众所周知，出席中国共产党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的各地代表共有13人，他们分别是上海小组的李达、李汉俊，武汉小组的董必武、陈潭秋，长沙小组的毛泽东、何叔衡，济南小组的王晋美、邓恩铭，北京小组的张国焘、刘仁静，广州小组的陈公博，旅日小组的周佛海，武汉小组的包惠僧。这13人中没有一个人是工人出身，他们在当时基本上都是知识分子。建国以后啊，我们党对知识分子既有过正确的认识和政策，比如说在1956年前后，党中央就多次提出过知识分子是工人阶级的一部分的正确论断，但也有过因对知识分子阶级属性认识上的偏差而产生的错误政策。它的极端表现就是在文革中将知识分子列于地主、富楼、反动派、坏分子、右派分子、叛徒、特务、组织派之后，称其为臭老九。十一届三中全会后，我们党总结了新中国成立后在对待知识分子问题上的经验教训，确立了知识分子作为工人阶级一部分的重要地位。在当代中国，知识分子作为工人阶级中掌握科学文化知识较多的主要从事脑力劳动的一部分，是先进生产力的开拓者和发展教育科学文化事业的基本力量，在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中具有不可替代的作用。知识分子的这一地位与科学技术是第一生产力这一观点密不可分。科学技术的这一重要地位决定了知识分子在经济发展和社会进步中的特殊重要作用。总之啊，工人、农民和知识分子都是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的根本力量，在推进现代化建设的过程中，不能厚此薄彼，而要一视同仁。